他妈是美味しい。美味しい啊！同志们，搿娃子真的是地堂强，地灯啊！搿样子地堂强。真的地堂强，我不敢吃。这个地堂强。真的地堂强，来看啊！嘿，大家好，这是空哥抖生活又来了。今天要给大家介绍这家位于定西路的迷叶烧鸟店。这家店的特色就是用现杀的活鸡来做他们的鸡肉串，另外他们平价的海鲜刺身也是不错的选择，非常适合带3、5知己来小酌一杯。哟，老板喝啥嘛？活鸡分割串，现杀活鸡，然后现拆、现分、现串。所以你看它的颜色，鸡肉都是发黄的，而不是速冻的那种发白的鸡肉。all in 了，说开。成年人做选择。听说来这里喝嗨棒的客人特别多，有可能是因为比较搭配烤串的原因。用新鲜活鸡做出来的鸡肉串的确更加美味，口感更有弹性，汁水也更多。而且每个部位都可以来上一串，这样才能吃出感觉来。我个人最喜欢也是最推荐的，还是这个金葱烤鸡腿肉。你们看啊，这外皮烤的金黄酥脆，里面的鸡肉却是鲜嫩多汁，再上一点日本柚子酱，可以让鸡肉吃起来香而不腻。这比较老实。海鲜拼盘到处都能吃到，但是新鲜还是第一原则。你知道这这边这是马粪海胆啊，然后呢这 7这是加拿大的牡丹虾，这个是吃鱼的吃鱼，约瑟芬小生啊。特大号的加拿大进口牡丹虾品质的确不错，吃的时候可以蘸上一点酱油和瓦萨比，只要你吃过一次，那种甜糯鲜美的口感让你永远都忘不了。这是五牛塔炮。像是和牛，还有海胆。美味しい。油炸嫩豆腐用餐前才淋上热的酱汁，这样汤汁才能更好的吸收，但是外皮依然酥脆。这个鸡白子很多人都说有滋补的作用，我从我内心来说是抗拒的，毕竟所谓的以形补形这种老的说法，我是不相信的。还可以啊，你尝看吧，尝看。这鳗鱼活色的，这样那个。活杀的到底后子搿肉质老后子。这个活杀的鳗鱼串推荐大家一定要试试看。这口感是肥美松软，香甜多汁，让你嘴巴里的满足感和幸福感同时来到，要的就是这种感觉。这个炸鸡皮在自身油脂和炭火的作用下，口感已经变得相当的酥脆。好香。盐烤大黄鱼，一条鱼总归在1斤左右。哦，可以。高端的食材只要用最简单的烹饪方式，海盐加上炭火的炙烤，让鱼皮变得金黄酥脆，却将水分牢牢地锁在鱼肉里。接下来的这一道盐焗海螺也有异曲同工之妙，螺肉鲜嫩中还带有些脆口，里面的汤汁更是出乎意料的鲜美。好了，这顿饭吃下来价廉物美，非常适合3、5知己朋友小聚。记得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次再见哦。更多精彩请关注我。